第205集。这个人一来呀，庄上一些上了年纪的人赶紧迎了上去，叫着王乡长，好像很熟悉似的。而王乡长则在那里一一握手。王乡长和大家握完了手，就走到了几个公安的面前，也握了下手。我想过去握手沾一下官气呀，但王乡长没有理我。就在那里听取公安的汇报了，几个公安把事情的经过讲了一遍，王乡长的脸色越来越难看，他脸上的沉稳消失，剩下的是满脸的恐慌。等汇报完了，王乡长赶紧说，三十年了，该来的还是来。现在那个鬼娃娃在哪里？李公安赶紧说，就在屋里呢。王乡长让领着去看看，在几个公安的带领下走进来屋里。刚一到屋里啊，就听见公安说，不可能，刚才还绑得死死的，鬼娃娃一动都不能动，现在怎么会逃掉呢？我听到这里，心想，难道鬼娃娃逃跑了？于是赶紧的挤进去看。到了屋里一看呢，只见那渔网被撕得稀烂，麻绳在地上盘着，而鬼娃娃不见了踪影。几个公安赶紧的掏出手枪，眼睛盯着屋里四处戒备。而王乡长的脸色变得更加难看。这时有人说鬼娃娃危险，劝王乡长出去。王乡长点了点头，从屋里退了出去。等王乡长退出去之后，姓李的公安跑到赵三的身边，小声地说了几句。赵三听了点了点头，就进了屋子，在屋里啊寻找鬼娃娃。而几个公安拿着枪紧张地盯着屋里，结果找了半天也没有见到鬼娃娃的影。这时李叔又进了屋里，把屋里能藏的地方都找遍了，也没有见鬼娃娃的影子。鬼娃娃就这么消失了。屋里没有窗户，鬼娃娃去了哪里呢？事情变得扑朔迷离起。这个公安从屋里走了出来，垂头丧气地到了王乡长的跟前，对王乡长说没有找到鬼娃娃。王乡长安慰道，这件事啊不怪你们，我知道鬼娃娃的底细，那鬼娃娃背负着30年的仇恨，我和老吴是老朋友了，真想不到他会造此横祸。30年的诅咒终于开始，下一个也许就是我了。王乡长说到这里，其他人听了都是一脸的雾水，但我能明白，老吴头说过的，尸妖还会回来的，而且会变成婴孩回来。现在的鬼娃娃应该是当年尸妖轮回投胎来。王乡长看大家不说话，又继续说道，按说呀，咱们不能讲迷信，可有些事是说不明白的。这件事有时候非我们之力能对付。走，咱们先去看看老吴，然后我去请高人对付这个鬼娃娃。大伙点了点头，然后跟着王乡长去老吴家。看样子王乡长和老吴头确实是好朋友，他根本不用别人带路。到了老吴家之后呢，王乡长先是和老吴家的人握手，接着看了看躺在门板上的老吴头，然后站在门板前低头在那里默哀。默哀了一会儿之后，从裤兜里掏出手绢擦擦眼角的眼泪，
王乡长是官员，不用在那里磕头。如果老吴头的亲人来了之后得先磕头，因为农村讲究死者为大。默哀完，王乡长又安慰了一下吴家人，然后走了出去，到了大门口商议请高人的事情。这时王乡长说，我自从打完水库就被调到别处工作了，近两年才回来，因为忙很少下乡。不过我听说咱们乡哪个庄上有一个人称铁拐李的道长和一个叫杨麻子的人，他们也许能对付鬼娃娃。你们谁知道这两个人？我一听王乡长提的正是我的师父和大爷，就赶紧的说，我知道，那两个人一个是我师父，一个是我的大爷。王乡长听到这里啊，看着我说，巧了，真是巧了，你这就带我去找你的师父去。当年宋先生说过，尸妖一旦转世就会疯狂的吸人鲜血，好人的鲜血提升自己的道行，必须趁着不成气候就把鬼娃娃消灭掉。如果鬼娃娃吸足了血，有了强大的法力，到时候和尸妖合二为一，成了尸王，就没有谁能对付了。所以我们必须抓紧行动。接着对身后的几个公安说，此事涉及的东西太多，你们谁也不能透露出去，一定要守住秘密。谁要是说出去了这件事，我就让谁回家种地，因为上面知道了，不管对与错，都是封建迷信。到时候咱们这饭碗可就砸了。王乡长说完之后，大家都赶紧的点头，保证不说出去。这时王乡长让我上他的吉普车，然后让司机开着车奔着我家而去。这是第二次坐吉普车了。王乡长的吉普车座位啊，比以前派出所的那辆破吉普车舒服，司机开车也稳当。就这样车子晃晃悠悠的顺着山路就下来。一路上王乡长和我说着话，路上我说起老吴头给我们讲的那个美人坟的故事，王乡长一个个的细节都记得很清楚。王乡长说自己当年是地主的儿子，因为成分不好就被派到水库工地里做施工员，那时候自己郁郁不得志，幸好认识了老吴头他们，没有把自己当成地主分子，大伙很谈得来，少了许多阶级批斗。自从那次遇到尸妖，老吴头找自己出主意啊，他和老吴头对付了尸妖，关系就更好了。后来修完了水库，工地指挥举荐，自己就转为了工人。80年之后当了办事员，经过多年的工作成了现在的乡长。因为经常去看望老吴头，庄上让老吴头当了治保主任。王乡长还感叹，现在不论成分了，不然像他这种地主成分顶多是一个臭老九，在小学里教书。我问宋先生现在还好吗？王乡长摇摇头说，10年前宋先生就去世了。他说到宋先生去世，语气变得伤感起来。我想不到堂堂的一个乡长说起话这么平易近人。也许王乡长是从最底层爬上去的，对我们这些泥腿子有特殊的好感，不把我们当外人。到了庄上啊，先是找了大队，大队书记赶紧拿来话筒，要在大喇叭上咋呼。王乡长制止，说自己要亲自请铁拐李和麻子大爷，不让大队里的人咋呼。说了一会儿话，王乡长就要走。我在大队书记羡慕的眼神中，和乡长一起坐上了吉普车。
朝黄花观走去。在车上的小窗户里，看着庄上的人一闪而过，让我感到非常的稀奇。吉普车跑得很快，我看见大槐树就指着大槐树说：王县长，前面的大槐树就是黄花观，这时候我师父应该就在黄花观里。王乡长听了之后，就让司机在大槐树下停车。停下车子，我从车上下来，惹来了大伙的侧目。我心里不由得生出一种自豪感。我这个可是坐乡长的车回来的。在那个坐拖拉机都要炫耀一番的时代里，能坐上吉普车，这个绝对值得别人羡慕。和大家说了一声，来的是王乡长。在大槐树下乘凉的人都赶紧地站起来，和王乡长打招呼。王乡长笑着示意他们坐下。打完招呼后，我领着王乡长到了黄花观。一看巧了，师傅和麻子大爷都在黄花观里下棋。我看他们都在黄花观里，就赶紧地给乡长介绍师傅和麻子大爷。乡长过去给两个人握手，简单的说了下来意，和师傅他们说了一会儿话，转身对我说谢谢，从兜里掏出两块钱给我买糖吃。我想要乡长的钱，可又不好意思要。师傅看到这里，让我拿着钱回家看看去。